大家好，欢迎回到思维潘多拉。当今社会，每个人都渴望过上财富自由以及时间自由的生活，但真正实现这一目标的人却寥寥可数。大多数人一生都在不停地为了金钱而工作，却不懂得如何打造被动收入。有研究表明，世界上 65% 的富人至少拥有3种不同的收入来源，而且这些收入很多都是被动的。换句话说，大多数富人都懂得如何建立自己的被动收入，政府就更不例外了。他们通过征税以及公用事业费用等方式来创造被动收入，实现了躺着赚钱。尽管人们都热衷于谈论被动收入，但我们大多数人都不知道应该如何开始构建属于自己的被动收入。沃伦·巴菲特说过，如果你今天还没有找到一种连睡觉都在赚钱的方法，那么你将一辈子都在工作中度过。事实上，所谓的被动收入就是那种不需要花费大量时间以及精力，却能够自动产生的收入。你只需创造一次，就可以将它卖给无数人，让钱不断地流入你的口袋。在今天的视频中，我将与你分享富人们近些年来开始广泛采用的6种被动收入来源。这些方法可以让你知道，除了传统的工作方式，还有其他途径可以为你带来额外的收入。如果你能够长期积累，这些方式甚至可能让你实现提前退休的梦想，不再需要工作，而是让钱自动流入你的口袋。那么，快跟我来一起看一看这几种打造被动收入的方法吧。第一种方式就是房地产。在这里，我首先想向你提出一个问题：是否可以在不投入大量资金的情况下，从房地产中获利呢？房地产，它看似简单，却也是被最多人误解的一种资产。事实上，资产就是被动收入的代名词，是一种能够带来现金流的东西。但很多人却将资产与负债混淆了，他们认为自己购买的是资产，却不知道这些所谓的资产正在悄悄地从他们口袋中将财富偷走。让我们举个例子，如果你的房子仅用于自住，不能为你带来收入，那么你的房子就不能算是你的资产。如果你的房子既不能带来收入，又需要偿还房贷，那么这间房子就成了你的负债。那么，什么时候房子才能算作你的资产呢？只有在扣除了所有开支后，还能为你带来利润的情况下，它才能称为你的资产。比如，你的房子每个月的房贷是5000元，但你通过租赁获得了6000元的收入，中间产生了1000元的利润，那么这间房子就是你的资产。或许有人会问，想要通过房产赚钱，但不想购房可行吗？我的回答是当然可以，只要你有兴趣。其实要通过房地产赚钱有很多方法。如果你不想购置房产，你可以通过转租的方式来获取收益。那么什么是转租呢？转租就是通过与房东签订长期租赁合同，然后将房屋再次租给其他人。举个例子，你租了一间房，每月租金为5000元，而这个房屋内有4个房间，你将这4个房间分别租给4个不同的人，主人房租金为2000元，2间中等房各租1500元，小房间租金为1000元，扣除你支付的租金，你将获得1000元的利润。这就是一种不需要投入大量资金，却能通过房地产赚钱的方法。当然，你需要进行调查，了解地段、需求、价格等信息。这对于初学者来说，可能要求较高，需要一定的眼光以及房地产知识。因此，如果你有志于通过房地产赚取被动收入，不妨积累相关经验知识，你会从中受益匪浅。第二种赚取被动收入的方式就是高利息股票。如果对于购买房产而言，资金还显得有些高昂，那么建议你考虑一下投资高利息股票。首先，相较于购买房产，投资股票的门槛要低得多，你无需投入大量资金就可以开始投资。与普通股票不同的是，
高利息股票在派发利息以及分红方面表现更为优异。这意味着他们每年会派发给股东更多的利润，而且这些公司通常经营稳定，每年都能盈利，因此每年都会向股东派发更多的利息。这类高利息股票通常风险较低，不容易受到外部环境的影响，具备较强的风险承受能力，是一种稳定的被动收入工具。举个例子，假设你投资了一家电力公用事业公司，这家公司在供应电力方面表现稳定，因为人们始终需要电力来点亮家庭或者支持工业生产，因此这家公司每季度都会向股东派发股息，你会不断收到来自电力公司的被动收入。另一个例子是投资房地产信托，这是另一种间接投资房地产的方式，但不同于直接购买房产，你可以购买他们的股票。这些信托通常专注于购买管理各种类型的房产，他们要求将大部分盈利分发给股东，因此你会不断获得资产收入的分红。通过投资高利息股票，你可以轻松实现被动收入，而无需亲自管理或积极参与业务的经营。这就是为什么它们被认为是一种相对低风险的被动收入来源，适合那些寻求稳定现金流的投资者。接下来，我们来谈谈第三种打造被动收入的方式——购买指数基金。它让你能够投资市场中表现良好以及稳定的公司，而无需花费太多时间精力。几乎每个国家都有自己的股票市场指数，比如香港的恒生指数、美国的标普500指数或者 ETF。这些指数都包含了该国市场上表现最出色的公司。如果你投资这些指数，实际上等于分散投资于所有这些顶尖公司。这样做的好处是多方面的。首先，它有助于分散风险，因为你不会把所有的鸡蛋都放在一个篮子里。其次，它为你提供了一种稳定的利润来源，因为这些顶尖公司通常有稳定的业绩。最重要的是，你无需花费大量时间来深入研究市场以及公司数据，因为指数基金会为你自动管理投资组合，这意味着你可以节省时间去做其他事情，而这些投资仍在为你创造被动收入。让我们来看一些历史数据。以2019年标普500指数为例，它上涨了 28%。2020年，它增长了 16%。而到2021年9月为止，它总共增长了 31%。这意味着，如果你投资了100万美元，你的投资在这段时间内可能增值了31万美元。这对普通人来说已经是相当可观的回报了。所以，如果你是一个寻求低风险投资，没有太多时间学习个股，又对房地产投资不感兴趣的人，那么指数基金可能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它为你提供了一种被动投资的方式，让你分享市场中最成功公司的成果，同时也为你创造稳定的被动收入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探讨知识付费这一被动收入的方式。你或许会惊讶地发现，你的知识也可以成为源源不断的财富。知识付费是一种能够长期赚钱的工具，它只需要创造一次性的作品，然后就可以无限循环销售，持续为你带来收入。这意味着你只需要制作一次，然后别人可以反复购买或学习，而你可以持续从中获益。举个例子，编写电子书并将其出售，就是一种知识付费的方式。当你撰写一本电子书出版后，人们可以一直购买阅读它，而你会不断地获得销售收入，但你的后期成本几乎为零。同样类似，你可以创建在线课程，分享你的专业知识，然后学生可以报名学习，你则会持续赚取学费。或许你曾听过这样一句话：凡是不可持续的收入都不值得被羡慕。这是在富人圈中广为流传的原则。富人注重的不是短期内赚取多少钱，而是能够持续多久。因此，我们常常看到名人们出版自己的电子书、在线课程，
或者提供专业知识的付费订阅服务。这些都是一次性的创作，但可以永久的销售给数百、数千甚至数万人。关键在于，他们只需要承担第一次的制作成本，之后所赚到的钱无需任何成本，全部直接进入他们的口袋。最令人兴奋的是，现如今知识付费的门槛降低了很多。普通人只要懂得如何创建并销售自己的知识付费产品，都有机会为自己创造被动收入。这正是互联网时代赋予我们最大的礼物。总之，只需要投入一次劳动，然后让别人反复购买，你就能够享有稳定的被动收入。它是一种无需太多投资，却可以持续赚取收益的方式，妥妥的躺赢。让我们谈谈第5种被动收入方式——自动化运营。在追求财富自由的路上，时间自由同样至关重要。如果你的公司盈利颇丰，但需要你花费大量时间来管理，一旦你离开公司，运营就无法继续，那么你只是一个没有时间自由的富人。本质上，你还是在为公司打工。那么，我们究竟应该如何成为拥有时间自由的富人呢？答案非常简单，那就是自动化，让一切都自动运营起来。想象一下，你是一家咖啡店的老板，每天早晨你需要亲自到店里开门，准备咖啡，招待客人，清理桌子，直到晚上才能结束工作。这个过程中，你必须亲自付诸劳累，每天都忙得焦头烂额。但如果你将咖啡店自动化运营呢？你可以选择自动咖啡机，这样客人可以在店外用手机下单，而不必排队等待。自动机器可以独立制作咖啡，还可以自动完成收款。这就是自动化运营的力量。当你的咖啡店自动运行时，你不再需要亲自到店里，而是可以远程监控一切。你可以享受早晨的阳光，或者在海滩度过一个悠闲的下午，而你的咖啡店仍然在为你赚钱。这就是自动化运营的魅力。自动化运营不仅适用于咖啡店，还适用于各种生意。无论是在线销售、投资，还是房地产出租，只要你能建立一个高效的系统，你就能够享受到被动收入的好处。不要忘了，全世界的富人都在做2件事情：建立系统以及聘用专业人才来建立更大更强的系统，让这些系统为他们自动赚钱。不要把生命耗费在出卖你的时间换钱上。我们应该懂得如何利用系统，让财富不断流入我们的口袋，学会使用工具来赚钱，而不是牺牲生活时间来养家糊口。通过自动化，你可以拥有更多时间来追求自己的梦想，让财富变得更加自由。下面让我们来谈谈第6种赚取被动收入的方式——自媒体运营。在这个数字化时代，自媒体已经成为一种非常流行的赚钱方式。许多世界上最富有的人都在通过自媒体的平台来打造个人品牌，例如经营 YouTube、Facebook、Instagram、TikTok 等社交平台。想象一下，你是一位有才华的美食博主，你创建了自己的 YouTube 频道，开始分享美食制作教程以及烹饪技巧。你的视频吸引了越来越多的观众，他们订阅了你的频道，点赞并留下评论，你的个人品牌逐渐崭露头角。与知识付费不同，自媒体是通过长期的创作和内容输出来建立个人品牌。这个品牌成为了一个平台，可以让你销售其他产品或服务。广告商看到你的影响力后，愿意在你的频道上投放广告，这为你带来了广告收入。自媒体的优势在于，一次的创作可以被无限消费，即使你停止更新，过去的作品仍然会被观众反复观看。广告商会持续在你的内容上投放广告，为你带来被动收入。例如，你的烹饪教程视频会不断吸引新的观众，他们会看到视频中的广告，从而为你赚取广告费。但自媒体的好处不仅限于广告收入，你还可以通过赞助合作、销售自己的课程、参与联盟营销等方式赚取额外的收入。比如，厨艺博主可以合作推广厨具品牌，销售自己的烹饪教程，
或者在视频描述中放置联盟营销链接。如果观众购买了链接中的产品，你也能获得一份被动收入。总之，自媒体运营是一种非常具有潜力的被动收入方式。通过建立自己的个人品牌和吸引大量流量，你可以实现多种收入来源，从而将一次的创作转化为长期的盈利模式。这是一种不断积累的过程，但一旦你成功打造了自己的品牌，你将享受到被动收入的好处，让钱滚滚而来。好啦，在这期视频中，我们分享了6种聪明的方法，让你能够躺着赚钱，实现被动收入。不论你选择哪一种方式，都可以帮助你逐渐摆脱每天朝9晚5的束缚，追求更多的财务自由和生活满足。如果你觉得这期内容对你有一些启发，希望你能够点赞并无私的与他人分享。如果你有任何问题，或想要深入了解其中的任何一种方式，都可以随时留下你的留言。非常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